各位莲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阿弥陀佛。好，我们不计较小事，才能卸下心灵的负荷。各位，你知道吗？一些芝麻小事、不足轻重的事情，我们不要听到或者看到，马上就放在心里面，这样制造很多烦恼。你如果不去计较，把这些小事都放开来。因为人世间的生活，又值得我们去追求的，要去奋斗的，要去争取的这种大的目标、大的理想，各位很多很多，我们生命的价值才有意义嘛。如果你为了一些芝麻小事，每天斤斤计较，你看我们生命的青春的时光就浪费掉了，重点没有抓住。人的生命的意义没有好好去发挥，结果就是为了那些小小的事情，就糟蹋你来这个世间转世来投胎这么一回，结果你把时间浪费掉，可惜了。所以我们不要计较这些小事，那么你能够这样做，你才能卸下心灵的负荷，放下这心理的负担，我们灵魂的本体魂魄才不会去挂碍，不会烦恼，不会起波浪，不会有负担。各位，你会过得很自在。表面上你看起来这人很轻松、很自在、很愉快，生活也很满足，但是如果你的灵魂负担很重，每天操心这个操心那个，提心吊胆的，每天为了预防别人跟别人有一种冲突，有一种计较，内心里面不平衡，每天就烦恼不断。如果你这样，你的心灵上面就背负着很大的包袱啊。所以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这样会惊吓呀。晚上睡觉会惊吓，为什么？你的压力重重啊，你就会这样子。所以你不要去计较小事，小的事情不要放在心上，那么你就能够放下你心里面的负担负荷，不要去承担的这些压力，不要承担这些没有必要的麻烦，把它放下来。不听闻闲言呢，人活在世间，不可能去控制别人的嘴巴嘛，各位，对不对？别人讲你好，你就一定好吗？别人讲你坏，你一定就很糟糕、很差劲吗？没有啊，你问你自己就知道了。所以我们没有必要去听闻闲言闲语啊。那个不关紧要的人，他也不知道，也不懂我们内幕，跟我们也没有什么关系，没有什么交往。结果别人一句话，你就一直听进去。那如果你不听，不要去听。那么怎么样才能够避免无谓的争端呢？就是没有必要彼此冲突啊、摩擦呀、计较啊，彼此的感情会撕裂啊，我们就不要这样做，对不对？那你心里面减少了这些是非恩怨的纠缠，你会清心寡欲的，快乐无比啊，很亲近、很自在嘛，各位，对不对？所以不必要去听这些话。别人什么他是他，如果他讲我是事实，我就改进嘛，我就改进就好了。如果讲的是故意栽赃的，是抹黑的，那是消我的业障过，对不对啊？我不必要跟你冲突嘛。所以我们一个修行的过程，一定要懂这个道理，我们才能一路很顺畅，没有任何阻碍。各位，那你过得就很快乐、很幸福。这个快乐不单是我们生活上很满足，更重要是你的灵性上不会有任何外来的干扰，不会有挂碍，这个才是我们的重点。各位，对不对？今天利用这2章来跟各位义工朋友们、我们的法师们互相鼓励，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